屏幕底部漏液且2次破裂如何维修？今天内容 Mate 30 Pro 曲屏修复。我们看到屏幕底下有一个小小的漏液，那这个问题就相对来说有一点难，而且这个屏幕已经修复过一次，现在再次摔坏，且屏幕有一些漏液。来进行2次修复，我们先把底壳给拆出来，把它整个面板的部分全部给拆出来。今天的这个曲屏修复过程和往日的正常1次修复的曲屏修复有一些不一样。第一步的操作，我们先用打磨机在屏幕的上面割出无数条划痕出来，这个动作旨在我们上面会再加固一层白片，这样来加固屏幕的整个的硬度。屏幕的表面以及边角处以及边上全都要把它割花，每一个地方都需要割出印子出来。弄花它的脸之后，一定要测试一下，所以呢，这个动作要轻一点，防止你把下面的液晶给打坏了。接着用无尘布把它擦拭干净，再上 UV 胶。这个动作是为了在它上面的一层贴上一层白片的一个过程。为什么我们要在上面贴一层白片呢？因为它没有疏油层，在分离的时候不怕碎玻璃。因为没有疏油层，所以它的粘合度非常牢固。又因为下面这个液晶本体漏液，从而得到一个目的。就是不必碎玻璃把液晶给划伤。OK， 操作完前面的过程，我们把它放到曲面无皱 UV 灯里边进行贴合，上面有个气泡，不用紧，因为这个不是修复，而是贴上去就可以。接下来之后，我们把它放到分离台上面，旋转好旋钮，对好这个屏的位置。通过分离台的加热，中框很容易就拿下来了。下面的动作就开始用 0.03 的金刚丝，我们开始对它进行屏幕的分离操作了。这个是因为被上一位师傅分离过了，所以非常好了。上面贴的这个黑胶都已清晰可见。由于这个白片已经贴上去了，所以我们直接用金刚丝直接拉就可以了，和上一季的边角割印的手法操作完全不同。另外，因为屏幕的底部加了一个白片，所以放在底部加热的话，不用担心屏幕因为温度而损坏。这样我们左拉拉右拉拉，拉到最后就下来了。分离的最后一个动作，手拿下的时候要稍微轻一点，先尝试一下，然后再直接把它拎出来。接下来之后，我们用高浓度的酒精把它擦拭干净，贴到主板上面去，再进行一轮测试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屏幕是非常的薄的，这种就管它叫做柔性屏了。这个流程结束之后，下一个流程开始，我们取出盖板来进行对位。对位的时候，先用手指压一下顶部，以保证对齐了。这种操作呢，让我想到小时候幼儿园的老师说：“同学们，咱们来玩游戏了。”今天的游戏是大积木，想不到这么大了还是玩同样的游戏。所以呢，这个过程和大积木是同样的道理，这个流程一步都不能反，不然的话，你的房子就搭不起来了。我们的屏幕贴合呢，它的细节点没有注意到，它的贴合也就做不好了。OK， 全部操作完成之后，我们看一下，再推到机器里面去。稍等一会儿，喝瓶可乐，吃点薯片，这个就算贴合完成了。这个表面非常的亮丽，一张完整的屏就已经出来了。我们这个过程要做的是，它液晶漏液的那一点点力球不会让它扩大，但不要异想天开的认为那个漏液的部分把它给修复了，那是绝对不可能的。我们只是让它不要扩大而已。如果实力不方便来的兄弟，我们的远程已经开设包含曲屏修复在内。同学们，下课。